上当天倒车，总是带着拖车到了大道上往那边走。看看他能不能倒过去。直接就歪了先。第二次啊。又歪了。我说张天，我说一小时能让你倒，现在信不信？往那边屌的，信不信吧？一小时你能倒出去，你都算厉害的了。没人告诉的话，这个想倒太难了。你看这又拐了。我错了，当然打错了，他们有点难度，这个是。那是相当难了，第三次啊。你看你这么大度，又歪了。我往那边飘。我你这个偏角，这头拧，就往那边拧。啊！跟小车截然相反。反了。跟小车截然相反。先往这边拐了，直接往这边打过。先往这边拐了，就往这边打过。反了。你看又歪了，再第五次，你别撞上了啊！来，好了，不行，等会撞上。你就给一杖子撞折，他包一杖子啊！又歪了，打反了啊！打反了，看这个跟小车不一样，不是？来，上！上来，让王家上。我往前一开呀。换家兄登场。他那有。这是正经快过科二的人了，是吧？他跟小车不一样。到处大道，往我奶家开。他那后面连接，他光来回跑偏。看你家哥的啊，都开过是吧？忍住啊，你可以正常乐，没事。先乐。对。啊。哎，行啥呀？也歪了，现在。你看，这条子，你也得往前来，往前开吧。不着急了，好像。你看我一，乐吧。哎，这要四轮子比太难了，有点。那这是相当于大挂车的那个操作，我跟你说。完了，慢点，你要干啥？鱼，完了，鱼，放着人家急一点。你别整那么玄乎，行不行？再给你两次机会啊！再给你两次机会。换你，换我。又不信了我呀？来吧。又买了、哎、你往哪边倒啊？你往这边走啊？往这边走。哎，往前来吧，不磕碜，来吧。他就是买方向，你知道吗？这个不是。来换我吧，兄弟。换你。哎，有点那意思。王爷王不知道咋挡了是吧？走，没事，可以走。后面有车。那你哪去了？等会儿，主要现在思路有点不对劲是吧？可以，他是玩赖的，他这不是一次过，他这一点点挪的，你没发现？完了，后边完了，尽情的笑吧！打死！对，打死！拿你这玩赖，那也不行。你也玩赖，我们转。行，你看。开进来吧。咋的？换人。你要玩赖啊？我也想玩赖。你不是一次到的，你是一点点过的。
哎呀，他们出不去了，出不去了。这个太难了，哥。你屁股朝错方向了，哈哈哈哈哈！哈反方向了，整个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呀，放弃吧！下来吧，下来吧，别吧！有点是有点难，是有点难，是有点难，还是特别难呀？特别特别难。为什么这个间隙这么大呢？你往那边到时候，他就往那边滚。那你算不过来这儿，我看看这个开的还是年头少。这叫一次成。哎呦，我是不是？啊，太丢人了，太丢人了，我们。行了吧，服了吧。那个。你还好，你现在还没有本儿，那我俩有本儿就丢人了。哎呀，我听你说这话，我真的。这个不丢人，这是考 A 票呢，属于。是考 A 票的是吧？对。A 二，这就是你老爹的过的。A 二，我爸和我爸确实厉害，他们年头开的是猛啊。啊。老那啥了。他跟那个大挂没区别。老司机了。我开过之前，所以说我知道你一个小时你也弄不出去。确实，你慢慢一开，你会感觉它就变道，后面你知道它后面自动就变道了，不听话是吧？我想直着倒出去，你知道吗？我直它就叭就后面掰了。完了，我想给它带点弯吧，它就我想带点弯，它直的又往那边又回来了，就是不听话是吧？这我们还得多多锻炼呀、啊，四轮的倒车太难了，有机会还得多练练。好，我是大雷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呢，记得点个关注，谢谢。